个小眼睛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满天星，音乐小学堂，耶！一起唱歌玩游戏。今天的小星星音乐听起来好热闹哦。对啊，每次有节庆的时候都听得到哦。没错，今天用的呢都是敲击乐器，像我手上的这个是花鼓，我的呢是竹板，我的是小拔，我的是小锣，这些通通都是敲击乐器哦，而且也都是无调性的乐器哦。什么是无调性的乐器啊？意思是它没有特定的音高，也没有音阶上面的变化的敲击乐器啊。 Kiwi 姐姐，我也好想加入跟你们一起演奏哦。我也是，已经准备好了，加油。就是这些铜腕，每一个都很特别，而且也很适合今天的民俗风小星星哦。选得很好哎，我们来看看哦。像这个，它叫做波浪鼓；这个叫做番薯鼓。早期卖地瓜的摊贩呢，为了吸引大家的注意，会用这个声响道具哦。我们来听听看它的声音。卖地瓜哦。哇，好有趣哦。还有这个麦芽鼓，在早期物资缺乏的年代，人们只要听到这个铃铃啷啷的声音，就会赶紧找个空罐子来换取好吃又粘牙的麦芽糖哦。好想吃吃看哦。那要一起加入表演才行。嗯，没问题。很好，大家都准备好了没？好了，最有活力的小星星， Music Go！ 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看光明，好像许多小眼睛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香香脆脆受欢迎，哇，好吃好玩好开心，好开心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大家最爱满天星，小朋友一定要吃满天星。电话视频